工作人员进进出出防疫旅馆，气氛诡谲。因为十八天入境后才确诊的，按16859追溯他当初住的防疫旅馆，竟也有一人确诊，也就是按16870。进一步调查发现，房间相邻，专家怀疑相互传染可能性高。因为我们的防疫旅馆基本上都是滥竽充数，都是拿原来的旅馆来改装的，它不是真正的一个隔离的场所。这样的案例有点类似诺富特旅馆的翻版。按16870是一名30多岁男性，曾打2剂 AZ 疫苗，日前到美国旅游，12月5号入境筛检阴性，隔天出现喉咙痛症状，只用视讯诊疗，在服用药物后全身倦怠咳嗽，直到8号症状才缓解。因为按16859确诊回溯筛检，才发现隔壁房的按16870也是阳性 ，CT 值31。因为按1685912月13号发病 ，CT 值12，可能刚染疫不久。按1687012月6日发病比较早，很可能是境外一路将病毒带进旅馆。我现在还是会当成就是说，不排除是有在旅馆当中这个有交互感染的一个可能性，定序的结果会比较能够佐证说究竟是不是同源。而且按16870是跟着20人团从美国返台，都住在同一间防疫旅馆，北市府研判先前应有相关接触，目前接列居家隔离对象。饭店的公共场域以及它的清消的动线都做过清消。不过台湾明明禁止出团旅游，为何按16870还能参加美国旅游团？观光局初步回应，不确定是不是国外业者办的团，但更重要的是，防疫旅馆爆发2例确诊，是否出现破口？随着 Omicron 已经侵台，春节专案启动，检疫风险恐怕越来越高。记者陈建安、杨宗彦台北报道。